秋裤。这期视频呢没有过多的干货，都是一些个人的体验谈。如果你是来寻找一些专业的撸铁知识点的话，那你可以把这个视频关掉。但是如果你是一个从来没有过健身经验，特别是重量训练经验的人，然后正在考虑要不要开始以及要不要请私教的话，我觉得这个视频可能会对你有一定的参考价值。我想大部分的人对于更加匀称紧致的身材都是有向往的，我也不例外。但是呢，我对自己的外形的要求又不是特别的苛刻，所以呢，我活了20多年，一直是一个非常安于现状的梨形微胖的矮子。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我从3月就开始在家办公，这种生活简直就是让你自我放弃的绝佳环境。每天点外卖啊，吃宵夜，熬夜看综艺，周末通宵看剧，工作压力一大就狂吃零食。于是呢，我的身体非常配合的膨胀了，但我却不自知。如果你一直待在家，不出门见朋友，每天穿的是很宽松的 T 恤和睡裤，然后自拍只拍脖子以上的话，你根本就不会发现自己身材发生了什么变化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心血来潮在亚马逊上买了一个秤，上秤的那一刻，我听到了自己心碎的声音，59公斤。虽然我从小到大是没有瘦过的，但我成年之后呢，体重也是非常稳定的维持在53到55公斤这个区间。就59这个数呢，就让身高1米5几的我觉得自己已经一只脚从微胖跨入了肥胖的这个未知的领域。那遭受到打击的我呢，就开始寻找可以让自己稍微变瘦一点点的方法。这个时候，我的邻居兼闺蜜呢，就跑来和我说，有一家健身房，她很想去看看，问我要不要一起。说实话，我的内心一开始非常抗拒。首先，我极其的不喜欢做运动，而且那个时候疫情根本就不太敢出去接触人。但是当时的我也知道，我是非常急切的需要做一些改变，所以就抱着姑且看看的心态去了。咨询之后呢，得到了几个可喜的消息。首先，这个gym它很小，上课是预约制的，每个时间段呢只会有你和你的教练，最多会加另外一组人，这让我瞬间觉得安全了一些。其次，他们有一个2个月的项目非常的吸引我。简单的说，就是你这2个月期间就会有16节私教课，那你的私教呢会根据你的要求以及你的身体状况来给你定制一个 program。这包括了大概每周2次的训练，还有每天饮食上的指导。所以不单单在2个月的训练之内达到塑身的效果，更能帮你养成一个良好的健康的饮食习惯。我当时就觉得，这不就是我想要的吗？打从一开始我就想得很清楚，我最终的目标不是一味的要追求瘦，而是要回到一种健康的状态。再来就是我们2个要是都参加这个 program 的话，费用就从20万降到15万日元，差不多是3000块人民币的优惠吧。咨询过后，我马上就预约了一节体验课。我当时是抱着一个很壮烈的心去的，因为我的体能很差，从小也不喜欢运动，所以对自己很没有信心。一开始呢，他先帮我测量了我的体重和体脂肪率，然后会从拉伸开始。拉伸结束之后，第一个姿势就是深蹲。深蹲大家都熟吧？听起来很容易，确实也是一个很基础的动作，但是你想要把它做标准，不是这么容易的。也就是你膝盖的垂直线不超过脚尖，然后蹲很深的话，你真的站不起来。我当时一负重也就10公斤吧，整个人直接往后就跌倒了。因为腿部和臀部的肌肉可能比较弱，再加上自己也不知道要怎么利用那些肌肉，所以根本就使不上力气。接下来呢，也练了胸啊、肚子啊、手臂、核心。做每一组动作的时候，我都觉得天哪，这是我的极限了。好在教练呢，他会适时的帮你分担一些重量，所以呢，就死撑着做完了。1个小时下来，我的肌肉就是一个很懵的状态，完全是使不上力气的。你们小时候跑过800米的话，一定会知道那种感觉。稍微恢复了几天之后呢，我就正式的开始了我的健身。来穿插一些很突兀的知识点。一个从来不健身的人，只要开始训练，就算强度再低，也是很容易看到效果。3、そうそうそう、胸張って、4、5、11、ラスト、12、OK、12回。很多人，尤其是女生，健身的时候不太愿意去练腿，
因为担心会把腿练粗。但其实练腿是最有效率的，因为腿部的肌肉呢是人体全身最大的肌肉，所以你一旦把腿部的肌肉练起来，每天消耗的效率就会增加。あ、そう、1。上で2秒ぐらい止まっちゃいます。グッて。そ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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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そういうこと。2、3、4。其实健身不一定需要日复一日、年复一年的举铁，有很多更加有趣的动作可以借助健身球啊、健身带什么的来完成。下まで、そうそうそう。2。重量训练的时候，注意力需要集中在自己想要使用的那块肌肉上。其实很多人裸上身在健身房边照镜子边举铁的时候，可能只是单纯的想要看看自己有没有把力气用在对的地方。对不起，我之前一直误会了你们。7、うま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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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8。健身后的1个小时是黄金时间，这个时候补充蛋白质增肌或者是做一些有氧减脂，效率都会非常高。我的2个月的健身 program 终于结束了。经过这60天，我有哪些变化呢？首先是身体上的改变，我肉眼可见的瘦了。我的 program 结束之后，我的体重降到了52公斤左右，体脂肪率呢也从30%降到了25%。第二，我发现自己力气变得很大，就是原本我记得体验课的时候，我举10公斤的时候就是站不起来，但是我的 program 结束之后，我已经变得可以很轻松的举20公斤。如果稍微努力的话，25公斤就是做几组也是可以完成。然后我记得有一次我去家附近的无印良品买了2个最大号的收纳箱，把它们2个一左一右的提回了家。店员看到这一幕都傻眼。第3就是比较不容易生病。从前的我每个月感冒咳嗽来得比大姨妈还要准时，然后每2个月可能还会发1次烧。但自从我健身的第2月起，也就是8月吧，到现在9月中旬了，我还没有生过1次病，可见我的体魄是比以前强劲了不少。然而更令我欣喜的呢，就是我心态上的改变。我发现自己对自己更加有自信了。这个自信呢，不单单是因为说变瘦得来的自信。我觉得健身呢就像升级打怪，你每解锁一个新的姿势，或者是增加你负担的重量，都是迈入一个未知的或者是更加困难的领域。这个时候你从完全无法完成到掌握要领，再到游刃有余，看着自己的身体呢经过训练越变越强的时候，其实是非常有成就感的一件事情。那这些小小的成就感日积月累呢，就会变成一种相信自己能把事情做好的信念。你可以带着这一份信念来面对生活丢给你的所有困难和挑战。当然不单单是自信，你还会拥有更强的意志力。你每蹲那一下举那一下，都是对自己意志力的一个磨练。久而久之，你做其他的事情的时候呢，就算在最困难的时候，你可能也比较容易坚持，而不是选择逃避。说实话，作为一个从来不健身也不喜欢运动的人，如果不是有专业的私教带领，为我的训练增加一些趣味啊，减少一些乏味，然后非常耐心的示范并且鼓励我的话，我很难有机会体验到健身也能带来的快乐，并且把它坚持下去。虽然我现在必须承认，我到现在也是没有多爱健身，但是起码我不再抗拒它了，而且我可以很自豪地和别人说我能举25公斤的铁。回到最初的问题，花1万块的私教课程真的值得吗？我觉得超值。除非你爱惨了自己松弛膨胀的身体，你已经是一个健身达人，你高度自律到不需要借助任何他律，并且愿意花时间在网上查阅大量的关于健身的资料。你有一个很懂健身的另一半或者是朋友，愿意每周花2个小时来陪你练。你是一个花了1万块钱也不愿意坚持去健身的有钱人。没有1万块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其实我在此次健身学到的最精华的东西，并不是如何举铁，而是怎么吃。我会在下一期的视频把这些干货分享给大家，所以记得帮我点赞、评论、分享、订阅我的频道。